你有事很好笑哦，你进去带他，你不是在那边他收拾，直接在那边看了先，要等到上车才来看。哦，你也是很好笑哦，你这东西哦。要给他自己收拾吗？没有的话啊，他放住的嘞。他自己收拾，你可以，你叫他收拾的时候，你不可以问家人有没有拿吗？啊，你很好笑，我都讲过，你很喜欢找借口的。啊，你也是一个很，你也是一个很喜欢找借口的。什么？你有选择没？哎，手放下来。最好手放下来先，爸爸看不到那边，看不到那边的车。你还是很要我好，你很好笑哦，这我要说什么？来来，档口档口了，我稍微放他、啊、他没有开啊啊，太累了，他昨天做了鱼片饭了，后面呢？所以有时你讲话很好笑了，不仅说是你拿起我没有关，就这样。退啊！我们究竟就是不想跑啊！你还很好笑，我、哦、这边哦，那边哦，你拿车去啊，手势给你。
saya WhatsApp. Sekejap, WhatsApp. Ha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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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kay. Ada. Bodoh yang. Bisa awak ni mama.
呀，谁要收到 WhatsApp 啊？ OK， thank you。这个过后有没有信是什么？哦，这个讲啊，我也是有收到啊，国庆日快乐啊。这种没有用。说走开，那说走开。